松山捷运站附近有一家早在网络上被疯狂转载的日式料理店，店里从内到外仿造日本居酒屋的设计。别看这小小的店面，每到用餐时间都被挤得水泄不通呢、啊。我们店虽然走的是平价路线，但是呢，网络的评价却是小小精致跟有质感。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美名？那是因为我们敢用食材，而且我们的厨师的摆盘也非常的重视。那甚至有人在网络的评价是说，我们的那个摆盘跟食材可以媲美星级饭店的。吧台上无论是生鱼片、大颗肥美的干贝、晶莹剔透的花枝，师傅正在吧台后面把这些美味重新排列组合，让料理的色香味更上一层楼，也难怪让不少网友一试成主顾呢。大家可以发觉到，我们店用了非常多的陶制品，那这些陶制品呢，都几乎都来自日本原装进来的。那我们为什么对碗这么的讲究？是因为要让客人非常的赏心悦目。那再来就是说，我们对食材的那个要求也是非常的高，我们几乎都是采用最好的食材。店里年轻的师傅不少，年轻师傅把异国口味和传统日式料理做结合，碰撞出更多更丰富的海鲜飨宴，也挑战老饕们挑剔的味蕾哦。今天欢迎介绍这一道菜是野菌飞翼牛肉饭，然后我们采用的牛肉是以澳洲原装进口的，然后以搭配香菇、红喜菇、羊菇，然后再搭配煮熟特制的红酒酱汁，然后会有吃起来的味道会有一点红酒味，然后偏甜的味道。那你介绍一下这一道是海鲜焗烤乌龙面，然后一般你采用的是意大利面，然后我们采用是日式原装进口的乌龙面，然后里面的料有海鲜，丰富的海鲜，然后在拌炒过后再撒上满满的起司丝下去烧烤后，有微微的起司香气会跑出来，然后乌龙面会有淡淡的海鲜味。接下来帮你介绍这一道菜是海鲜旗舰冻，然后我们采用的是十种新鲜的食材，然后里面有乌米、鲑鱼卵，然后再来就是牡丹虾，然后会有吃起来会有多重口感，这吃起来就是鲜甜美味。真的很好吃。师傅特别跟我们强调，在这个华丽的海鲜冻之前，别用了旁边的荆棘。不同于其他店家用柠檬提鲜，他们是加入荆棘酸中带甜的口感。这家日式料理才真的把色香味做到更上一层楼的呢。